Hello，同学们，欢迎来到纸上针。今天是2月7日，星期二，我们还是来更新比特币、以太坊的走势行情。首先看日线级别，比特币经过3-4天的盘整呢，目前价格在颈线附近7万左右，是目前现在的价格。看盘的朋友都知道，昨天的震荡区间是在68000到72000，但是今天的这个震荡区间的最高点下降了。71000就开始回落，日线级别我们看一下，在整个趋势里面，其实我们知道日线级别的向下趋势目前是没有任何改变的。虽然距今地址在6万这个地方有大规模的资金净流入，可是随后这几天的盘整的走势却非常的弱。MACD 目前红柱处于收缩当中。意味着这一块的盘整还将继续，可是我们套用现货里面说的一句话，久盘必跌，更何况大趋势是还没有走出像样的反弹。4小时级别在6万这里开始的反弹，到72000、71900这个位置完了以后，后来就开始逐步的缩量，到了67000、68000最低位置往上稍微有一点点量，依然很小。同时在强势区域的 MACD 的绿柱就开始收缩，那么如果再往下面这样继续盘整，就会迎来4小时级别往下的死叉，那就会持续往下。那么这一次往下到多少，现在我们是不知道的，只能说目前的盘整区间在还没有出现这样大级别下跌的情况之下，目前的震荡区间就是在68500到71500之间。在这样一个区间里面操作是非常困难的。去到1小时级别，我们来看一下1小时级别里面 RSI 已经开始拐头了，向下这里出现一点点的调整，从71800开始回落，具体回落到哪里呢？在68000附近，如果不低于68000，那还会继续往上；如果低于68000，到了67000左右，就说明盘整的每一个低点在这一波段里面开始逐步下降，也意味着向下的趋势变成了一个更小的向下的横盘趋势。那么在这样一个非常难的操作、非常难的赚到钱的趋势波动里，我们的指标还是非常管用的。这是我们的公开非咨询，再可以看一下我们这里给到以太坊非常明晰的走势，还有比特币非常明晰的走势，同时也给到了具体的操作方向，同时指引有3000多点。同步公开的 DC 群也是一样的，每天公开 DC 群频道，大概在每一个视频的下方，还有在指南针主频道的说明里面都可以直接点击连接进入到群内，这里面有更详细的操盘方法和更精准的点位分析，并且有详细的策略实施公布分享给大家。好了，去到以太坊来看一下，以太坊日线级别上的走势，多头似乎要比比特币要好一些。这里看的全部都是绿柱，但是我们刚才看到比特币却不是这样的日线级别，红绿柱相加，但是以太坊的全部都是绿柱，说明在这一块资金接多的意愿还是比较有的。在17000之上，在1755到2000之间，那都是有多头的净流入，可是非常的少。按照下面 MACD 的逐渐收缩呢，可能会往上走出金叉。那往上走出金叉的下一步，如果说继续往上，那么以太坊会走到哪里？我们去到我们的分析软件来进一步来看一下。以太坊日线级别在这里有一个很明显的 T 字线见底的企稳的信号。那么以太坊在1755往上的反弹，如果这里全部都是多头进场，那么下一步它可能会去到的位置就会在2482这一区域附近。1小时级别目前存在有短线上的调整，并且在2150这里已经开始向下，同时有局部见顶的信号。那么这一波见顶会去到2050左右得到一个支撑，那么也就是说短线上在2070这个位置或者2050这个位置可以小小短多，这个是在
目前这个震荡区域没有走坏的情况之下可以的。如果实在是不知道如何在这样窄幅的盘整里面进行操作的话，那就建议大家不要操作，看准之后再进入，好过于错过亏钱，一定要记住这一点。那我们在30分钟小级别里看一下以太坊，30分钟小级别是非常明显的，以太坊的强势区域已经开始转弱，同时 MACD 快慢线往下开始拐头，如果跌到差不多2000附近，2080附近就会形成向下的死叉，是会在1800这里企稳继续往上，还是直接垮下去了？到时候就要凭借当时的成交量来看。以太坊跟比特币相比较而言，以太坊是有机构高控盘的，所以它的跌幅在目前现阶段，它的跌幅反而比比特币要少。是这2天我们看盘得出来的结论是，比特币的跌幅震荡反而比以太坊还来的要高一些。再去看一下比特币在日线级别上的整个区域里面，我们看一下，虽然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迎来了多头在6万的入场，巨金地址的净流入，但是在整个这个区域里面，我们可以看到没有像这样的信号，没有。也就是说，在这里6万这里，虽然它 MACD 开始拐头往上，似乎是弱势开始慢慢走完，但是这个地方没有企稳信号，潜含的意思就是说，整个大趋势向下的趋势并没有改变，目前只是在震荡盘整的过程当中，反弹的过程当中，所以同学们一定要记住这一点，不能够把握到这样小期限级别的收益的情况之下，就耐心等待，像这样放巨量的空单，或者是更低一步，在我们前期预测的日线走势里面去到6万以下。那么6万以下，如果跌破到6万，比特币会去到哪里？我们看一下日线级别。如果比特币跌破6万，那么6万往下插针的下一位置就会去到52900，也就是53000这个位置，可能才会企稳。这是跌破6万的情况。在我们的分析软件上面可以看到，如果跌破6万的话，那么下一个企稳的强支撑上的56000这个位置，如果能够给到这样的机会，那56000可能就是下一步我们强反弹的更好的位置了。目前情况之下，在没有把握操作的前提下，不建议任何的追多或者追空。短线上等待68000位置，68500附近的小小短多，一定记得快进快出，不可以恋战。目前在71000这里已经是局部见顶了，那么往下的回落会去到哪里？现在我们要看一下未来8小时它的走势，在这里。在我们的公开 DC 群和在我们公开的飞机群已经给到了71000的空单策略，目前已经是在盈利当中。好了，以上是今天比特币、以太坊的行情走势更新。如果有帮助到你，同学们一定记得点赞、订阅、指南针。同时再次提醒大家，我们的 EC 群。我们的飞机群每日会更新像这样的操作策略和更详细的指标分享。好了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是你忠实的陪伴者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